家好，我是翔哥。今天呢，我们依然在昨天这个位置。那么我们这里说一下呢，这边是属于湖南株洲优县的米水河啊。这个米水河呢，不是湘江，这边不禁钓，然后一人一竿一钩是可以钓的啊。今天的水还是有点浑，我们还是跟昨天一样，3.6米的杆子，然后我今天换成了1.2的主线，还是用0.6的子线，然后呢1号的这个袖钩啊，直接采用拉饵钓，用手稍微的搓一下，开钩。来了老弟，鲫鱼还是什么？小鲫鱼一条。哎呀，拉了一下，这个意思啊。哎，鲫鱼一条，哟，非常好，来了老弟，哦，脱钩了，换一个。哎呀，来了老弟，小白条的小鲫鱼，小鲫鱼一尾，来了老弟，小鲫鱼可能，哦，这么小的鲫鱼啊！好，来了老弟，好的，我要关闭抄网没准备。这条稍微大一点点，还不用抄啊，要准备抄啊！来了老弟，小鲫鱼还是什么？哎呀，还有点重呀！哦，小鲫鱼，别去！来了老弟，哎呦，小白条一条。呀，来了老弟，小鲫鱼。小鲫鱼啊，不要跳哦！不，哎呀，是抄网用的。啊，来了老弟！哎呀，来了老弟！哟，还是小鲫鱼。走你！还是小鲫鱼。来了老弟！呀！鲫鱼，哎呀，来了老弟，哎，小鲫鱼，别提，呀，这小白条来了，来了老弟，鲫鱼，不别提，你看。有，来了老弟，又是小鲫鱼。这次我还不捞你上来？哎，好像4.5米的稍微要大一点点，好像。有啊，来了小白条，又是小鲫鱼。好，小白条，不要来鲫鱼。哎，又是个小鲫鱼。我反看。哎呀，小白条。它这个地下，哎呀，稍微大一点点吧。直接黑瓢，这么小的黑瓢，哦，手对着个叫毛毛，现在没事。有啊，好 ，OK。啊，我直接入户里面了，哎呦！
哦，全是小鲫鱼。天开始渐渐的黑了啊，然后晚上再钓一会儿，从来没有在晚上在家里面钓过，试一下吧。晚上口不怎么样，还是收工吧。今天的鱼就有点猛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来瞄一下，可能有个3、4斤吧，这样子吧，3斤多应该有。等一下我们装起来看看，都是一些小鲫鱼、小白条，然后这个鲫鱼还 OK 吧，这个鲫鱼很漂亮啊，这个小白条挺大的，这个白条怎么样？有这么大？然后呢，全部把它小白条就把它干了吃了，然后这些小鲫鱼就全部放鱼塘里面，然后过年的时候吃啊，OK。很漂亮，这鲫鱼，还有一个稍微大一点的，哦，这白条，这非常的 nice。